国民下饭菜啊，鱼香肉丝，食材简单的，家家户户都有，却凭一碗料汁称霸你的餐桌。鱼香肉丝的教程啊，在网上一搜一大把，很多人怎么做也做不出饭店的味道。其实最关键的就是糖和醋的比例，肉丝应该怎么切，怎么腌制。今天把这个视频啊1比1的给你们讲清楚。今天我用的是一块通脊啊，其实做鱼香肉丝或者京酱肉丝呢，我们应该顺着纹路切，先给它切成段啊，然后用刀给它抹成片。其实你们在家里面呢，可以用冰箱里面冻完之后再切啊，会更好切一点。猪里脊啊，一定要顺着纹路切。如果说像牛肉一样切的话呢，就容易碎掉，而且口感不好。给它切成火柴棍一样的粗细就可以了。其实姜肉丝啊，也有一套万能公式的，你们一定要记好了啊。我们盐啊，稍微来上一点点，白糖啊，来上几颗就可以。老抽呢，可放可不放，可以做白的，也可以做红的。我今天做红的，来上2滴就可以。再来一点胡椒粉啊，去腥增香。最后再来一点葱姜汁啊，就是用葱姜加点水啊，给它捏出来就可以了。最后呢，就是靠手速了，一定要给它捏上劲啊，把这个葱姜汁全部捏到肉里面去。葱姜汁呢，我们一定要分2到3次去加啊。第一次把这个水分捏进去之后呢，觉得还有点干巴，我们再加第2次，明显感觉到有阻尼感了啊，我们再加入一部分葱姜水。很多人姜肉丝啊、姜牛肉啊、姜鱼片啊，它打不出胶质，最关键的就是这个盐放少了，盐一定要给够啊。你看，第2次的水分马上又被吸干了，这个肉丝呢就很有胶质感了。最后啊，再来上一点点淀粉，一点点就可以。这样呢，你在炒的时候它就不容易脱水，肉也不会老掉。再次给它抓拌均匀就可以了。鱼香肉丝的3件套啊，胡萝卜、青椒、木耳，全部给它切成细丝就可以了。这种菜是肯定少不了郫县豆瓣酱的，要它的红油，要它的香味。我这个郫县豆瓣酱是2年的啊，尽量买这种香一点。它经过时间的发酵才会有这个香味。像你们很多人在家里面用的郫县豆瓣酱是那种很新鲜的颜色，但是当年的郫县豆瓣酱味道不好闻，而且会有酸味的。我们要用之前呢，给它剁碎就可以了。豆瓣酱这东西呢，年数越长啊，它的颜色就越暗红，香味也就浓一点。这里买不到泡椒啊，只能用这种泡小米辣了。这个郫县豆瓣酱呢，它的香味很足，不麻不辣，而且比较适合我们浙江人的口味啊。而且它的配料表是非常干净的，都是一些普通的调味料。而且现在啊，这么一大罐还送1小罐试吃装。如果说不好吃、不满意啊，你直接退就可以了。像鱼香茄子啊、鱼香肉丝啊，最关键的就是这个鱼香汁了。我们先来上一点花雕酒啊，大概50克左右，生抽酱油啊20克左右，老抽啊来上2滴，调调色就可以。盐补上1小勺尖就可以。像白糖啊、味精啊，就按照自己的口味适量就可以了。白糖要稍微多一点点啊，米醋啊比白糖稍微少一点点就可以。最后啊，再来上一点点的玉米淀粉。这个料汁呢，你就跟我这样1比1去调，做鱼香茄子啊、鱼香肉丝啊都是可以的。如果说你跟我一样是用铁锅来烧呢，我们热锅凉油一定要做到位的啊。然后在锅里面呢来上多一点的油，用来滑肉丝。油热以后呢，咱们直接下肉丝啊，然后快速的给它滑散就可以了。一旦变色以后啊，就把它捞出来控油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另起锅烧油啊，把姜蒜、泡椒还有豆瓣酱下锅给它爆香。一定要把它的红油啊全部给它炒出来。最后呢，把这些3丝啊下锅，全程开大火炒一炒啊，杀水汽，给它炒到7成熟。最后啊，把这个肉丝一起下锅。这料汁的淀粉啊，一定要给它搅匀了，一起下去，全程开大火去炒就可以了。等到汤汁全部收浓以后呢，就可以出锅了。